如果没有我，小易的幸福不会完整。你现在应该要退开了吧？我们家宝贝女儿亮亮跟你们家小易谈恋爱，爱上了以后，她居然给我踩刹车，害我们家亮亮很难过。这件事情我要过问。陈妈妈，我对亮亮绝对是认真的。对不起哦，我暂时要处理家里的事情。老板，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你还是像之前一样喜欢我吗？我比之前更喜欢你了。雨雪的回忆未必是永远，可是我不能再喜欢你了。当今相恋，因为我不能让你这么为难。我们还是把关系分清楚好了。我是你的房客跟员工，佳宇是你的女朋友，你要好好照顾她，也要好好照顾自己。我先回普林先生家了。感觉我走上了奇妙旅行，等不住的太阳。我很难呼吸，心都痛痛酸酸的。学会温柔的理解和原谅，推倒我黑色的围墙，你的彩色让我晴朗，又能梦想。照顾你。等不住的太阳，不管我抵抗，洒在我胸口最暗的地方，逼我把阴影都释放，慢慢把心解冻。太阳。